实的孩子。拜托你们别老顾着玩了，像我这样多看点书才会有气质嘛。打起精神来嘛，武状元。很明显他不是不够精神，而是他已经冷到变成了一条冰棍了。雪人姐姐，武状元，你不要走。思思他都没有走了。武状元，陪我雪人姐姐。做错就要认错，而且要站好，这样才是乖的小朋友啦。两下高，两下低，两下高，哎呀，又知错了。既然我是班长，我就得做出个好榜样，我是不会认输的。武状元围着我织的围巾就不会变冰棍了，我一定要加油，为了我的朋友，我一定会织得很漂亮的。不是哦，我好像不止武状元一个好朋友哦。嗨，柔柔，你真是偏心，难道我们就不是你的好朋友了吗？我不会偏心的，要么就不织，要织就要织三条，都送给我三个最好的朋友。哼，没什么可以难得倒我的，最多就是不睡午觉喽。织快点了，不然连晚上都没得睡了。为什么你的眼睛变成熊猫眼了啊？我不可以被他发现的。你看错了，我的眼睛不知道有多有神呢，我是不会让熊猫眼出现在我脸上的。这个明明就是熊猫眼嘛，是不是昨天晚上你睡得不好啊？没有了，怎么会呢？不知道我昨晚睡得多好呢，我现在很精神，一点都不困。那我们一起去玩呢，好不好啊？一个好学生是不应该整天只想着玩的。我现在要回家复习了啊！我知道了，你那么爱漂亮，肯定是想赶回家打扮，快点赶走那对熊猫眼，对不对呀？糟了，我刚刚是不是说错话了？柔柔她好像不想承认自己有熊猫眼呢。那你还要说？他们现在一定玩得好开心，我也好想看着他们玩呢。不要紧，当他们看到这三条围巾的时候，一定会更开心的。床前明月光，疑似地上霜，举头望明月。
是不是我传染给他了呢？四顾香、哦、哼，那不如我也一起睡吧。这首诗表现出诗人思乡的情绪。走着走着都可以睡着啊，看来柔柔真的是很困了。小声点，不要吵到她了。嗯，谁说我困的呀？我不知道有多精神呢。要不要走得那么快啊？真的好奇怪啊，她这段时间总是这样，放学了又不肯跟我们一起玩，好像想避开我们一样。那我们真的要关心她一下才行啊。怎么关心啊？还没想到呢。我想到了， Daddy 送了一件夕阳新出的遥控直升机给我，新奇刺激又好玩呢。哼，有这么好玩的东西都不叫上我，我生气了。是啊，我对你也好失望。你们怎么只顾着想自己开心呢？哎，我们现在不是在想办法哄柔柔开心吗？那就叫柔柔一起玩了。我想他玩过以后就一定会开心啦。大功告成。好像还差一点东西。啊，我知道了，有礼物怎么可以没有花纸呢？我一定会将你们包得漂漂亮亮的再送给他们的。柔柔，看看我给你带来什么好玩的。柔柔人呢？还以为他看到我的直升机会开心到跳起来呢，现在看来只好在这里等等他了。等真的是好无聊呀，不如我一边玩一边等他吧。新买的吧，怎么办呢？ Help！ 华伦，你原来是一个不懂得珍惜别人劳动成果的人，我以后再也不理你了。柔柔，幸好是这边还有半条呀，这两条摆在那一边肯定应该是旧的。弄好了。别以为我们男孩子就不会针线了，我还是有两手的吧，他应该不会发现吧。哼，这个华伦刚刚说的好好的去找柔柔，找了那么久连影都没有了。他们会去哪里了呢？哼，肯定是不等我自己去玩了，真是可恶。
难道我出门的时候没有关门吗？怎么这么没记性啊？他在说什么呢？武状元，你明不明白柔柔在说什么呀？我也不明白呀。啊，他一定是在说那件事了。究竟是不是你们弄坏了我的东西？到底是谁弄坏了你的东西啊？我知道就不用问你们了。那你被别人弄坏了什么东西啊？不用你管。你什么都不说，那要我怎么帮你啊？不用说了。我最讨厌就是明明做错事又不肯承认的人，我怎么样都不会原谅他的。他刚刚是不是瞪了我一眼呢？何止啊，他还这样对你呢。不会原谅他，不会原谅他。走了，怎么办呢？我该怎么跟柔柔说好呢？怎么会弄成这个样子？今天就到这里，放学。老师再见。我想他真的是生我的气了，但是我真的不知道我到底做错了什么。思思，你再认真想想啊。啊，认真想。你认真一想，头发就变白了。你还是不要想了吧，思思。又是你叫我认真想的嘛。那现在怎么办呢？柔柔生我的气，但是我又不知道她在生什么气。哎，好烦呐。其实是我做的，哎呀，不行了，sorry 啊，我不是故意的啦，不行了，太过于轻浮了，对不起啊，柔柔，是我不好啊，是我错了，你原谅我了，不行了，连我自己都觉得恶心，不行了，那究竟该怎么样说才是最好的呢？柔柔，其实不关思思的事。那条围巾是我弄坏的，真的对不起啊。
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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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嗯，花轮，你为什么会在这里啊？我在这里已经很久了，是你太专心了，看不到我而已了。是啊，那你这次专门过来这里找我，肯定是有什么话要跟我说的吧？其实我不是来找你的，我只是想一个人静静的待着，想点事情了。既然你没话跟我说，那我继续练舞了。嘿，嘿，嗯。等等，我真的是忍无可忍了，今天我一定要把它给全都说出来。哦，原来真正惹柔柔生气的那个是你，而不是思思，那思思不就很无辜了？我知道啊，既然你现在什么都知道了，就麻烦你告诉我，我到底应该怎么做才好吧？武状元，配合雪人姐姐，配合雪人姐姐。做错了就要认错，而且要站好，那才是乖的小朋友。做了就要认错，是你自己说的。你干脆直接去跟柔柔认错吧，然后求她原谅你吧。那可不可以呀？肯定可以的，我娘亲从小教我，说谎的小朋友是最没用的，诚实的小朋友就是最勇敢的。请你原谅啊 ，so sad， 为什么想诚实会这么困难呢？啊，一定要记住啊，勇敢的小朋友是不会那么轻易放弃的。柔柔连读书的心情都没有了，她现在心里面一定是很恨我吧？顾不了那么多了，还是现在去告诉他吧。柔柔，我有些话想跟你说。臭须终须见家翁，这样逃避下去也不是办法。我有些话要跟你说。还是你先说吧。对不起了，柔柔。其实，弄坏你围巾的人就是我了。你要骂就骂，要打你就打了。不过，在你骂完打完之后，你可不可以别再生我的气了？可不可以原谅我呢？原来是你啊！我还以为是思思做的呢。你都气到笑了。我怎么会生气呢？不过你也别生我的气哦。现在是我把你的东西弄坏了呀，应该是你生我的气，而不是我生你的气啊。但是，其实因为我也弄坏了你的东西，所以对不起了。我是不会原谅他的。为什么你们也会在这里出现啊？因为我们担心你们嘛，所以就跟过来看看了。现在你们两个人都认错了，一人一次，就当打平手好了，不要再互相生气了。为什么不生气呀？做错就要认错，而且要站好，那才是乖的小朋友。原来真的不关我的事，那我不是很无辜吗？谢谢四碗热乎乎的汤圆。
柔柔织的这条围巾真的好特别呀、啊！还是多亏了我呢。你还好意思说？不要说了，汤圆凉了，不好吃了。我帮你吃了它呀。喂。星星挂在天上亮晶晶，我也好想有双翅膀去飞行，想到哪里都可以去没问题，无忧无虑，天晴了不怕下雨，喜欢淘气，快乐无敌，明天穿件新衣，猜猜谜语，做道难题，世界充满好奇。每天都有新的成长，真有趣，开开心心，没什么烦恼事情，喜欢淘气，快乐无敌，明天穿件新衣，猜猜谜语。